睡在二牛床上。二牛呢？梦游，坏了坏了坏坏！从此以后，李二牛每天都比其他新兵们早起一个小时。同学们，走！从此再也没有人笑了。一个新兵身体素质不行是很正常的事，只要他真的努力了，就不会有人嘲笑，因为他在一点一点战胜自己。日子就这样一天一天的过去了，军营的生活就是这样，充满着无穷的乐趣。不知不觉中，他们的关系发生了改变，也许这就是战友的含义。白练，军哥，一鸣，是，啊！Yeah!
梁兄，大，这是你最后一次机会了，有没有信心？有。指挥，是。慢点！拖！二牛，二牛，你没事吧？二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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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跟指导员说，你去哪儿了？二牛，二牛，我过了，吓死我了！抓人啊！差点上了军事法庭，你知道吗？起来！愣子，我还以为我得搭上你的盒子钱呢。啊？啥盒子钱？骨灰盒。你知道吗？咱们指导员也是咱们团神枪手四连的指导员。我听说以前他在特种部队，而且还出国留过学，现在是国防大学战略战役系的在职博士研究生。真的假的？这么厉害啊！哎，拿他怎么当指导员了？那谁知道？我觉得他能当连长。自己的考虑吧，他。哎，林兵，你消息那么灵通，你还知道神枪手四连有啥新闻没？听他们说，那一个连队全是神枪手。没错，我都听说了，神枪手四连，连养猪的那都是神枪手。神枪手四连是咱们团最精锐的连队，红军时代就有这个称号。要是俺能去神枪手四连当兵，俺就知足了。知足？神枪手四连每年就从新兵连里边挑出最优秀的神枪手，名额不超过两个。你别闹！哎呀，俺知道俺没戏。哎，那神枪手四连没有炊事班，他也有炊事班吧？我不都说了吗？神枪手四连连养猪的都是神枪手。我看来想做好饭，还得先把枪打好了。哎，严明，你还有老黑班长的什么新闻啊？是神枪手四连的，而且他是咱们团资历最老的一个士官。